宋丹丹曾说过一句关于公鸡的经典台词：下蛋公鸡，公鸡中的战斗机，哦耶！错，其实名副其实的战斗机是这样的。零特效，大场面，如此阵势，真是人才济济呀！狗狗家族中也不乏有识之士，金毛有一个别的狗狗都不具备的特殊才能，察言观色。严肃，高兴，严肃，高兴，严肃。狗狗，你这是戏精附体了吗？一个形象如此温和亲切的主人，他家的狗狗会是什么气质呢？大气侧漏，哼哼，狗生苦短，必须性感。臭美的狗狗还有他，女人嘛，关键靠保养。主人，你是在拍我吗？走开啦，人家还要敷面膜呢，每天睡前敷敷脸，祛斑美白看得见。看我多美，素颜的哦。你个单身狗有什么好臭美的？花猫和灰猫正在进行一场关于尊严的对峙。这是我的地盘，你撤不撤？不撤。不撤。灰猫自不量力了吧？